说睡觉，一上床就睡着了，抱着大姨给他买的娃娃。现在去准备晚饭了。你醒了，你这个觉睡得有点早嘞。这个可以光荣退休了。你看这个多漂亮！今天终于买了一个娃娃是吧？对呀，写的好看。哇，你的爱丽丝好漂亮啊！是叫爱丽丝吧？是的。哦，爱丽丝好美啊！爱丽丝可爱。照镜子。啊，我好漂亮，好美啊！我是世界上最美的